一、二、三、四，这些年一个人，风也过，雨也过，有过泪，有过错，还记得坚持什么？真爱过才会懂，会寂寞，会回首，总有梦，总有你在心中。朋友一生一起走，那些日子不再有。一句话，一辈子，一生情，一杯酒。嗨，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让我们一句一句学，一首一首会。大家好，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周华健的老歌，经典金曲《朋友》。这首歌是周华健的老歌了哈。同学一直敲完呢，希望老师来教唱。我总觉得这老歌大家拢会晓唱啊啦哈。不过同学甲我讲，有的歌呢哈，单足熟的，但是有时候某个段落就是常常唱错，甚至于就是唱的不好啊，唱的不对，所以请老师来教一下，让大家都喜欢这首歌。也是呢哈，这首歌虽然是老歌，但是这首歌呢哈，在这个欢乐的时候啊，大家好朋友相聚会的时候呢，来唱这样的歌曲呢，又励志哦，又开心哦，真的非常合适。好，同学既然要求呢，那我们就来一起唱啊。虽然是老歌啊，老歌新唱，介绍给大家。这首歌作词是刘思明，作曲呢是刘志宏。这首歌呢是 G 大调，G 大调是什么意思？同学常常问我，E 等于 G 什么意思？E 等于 G 就是我们在钢琴上面啊，来我切换一下，我们在钢琴上面呢，看到这个固定唱名法，就是固定的啊，两个黑键的左边的这个白键呢，我们固定唱哆，这就是固定的。那银行呢有固定利率啊，是不是也有机动利率？有，那就是利率会浮动的，对不对？对，所以我们有固定唱名法。也有首调唱名法，哪一个首就是首领的那个首啊，首领啊这个第一次啊，是不是首次对，就是那个首啊。那首调唱名法呢，这里这个是哆，那隔壁就是瑞咪发嗦，嗦的这个音啊，我们在机动利率啊，银行的机动利率的时候啊，调整利率。那我们在首调唱名法的时候，它就不唱嗦啦，它要跟着调号啊，写E 等于 G 的时候，它就要这里要唱哆。那哆要唱多高呢？哆瑞咪发嗦，嗦要唱成哆，哆瑞咪发嗦，是不是相对的比较高？对，不过呢，同学有问我，那这样 G 大调一定比 C 大调高？同学这就不一定了哦。你的那个一样啊，你的这个调号是一样，但是要看内容，歌曲的内容你写的有多高。像这首歌，你看，我们来找一下，头顶上有一点多的歌的地方不多啊，有没有 re 跟 mi？ 没有啊，最高音就在哆，所以这首歌呢，其实内容并没有很高哈就只有这个地方最高。所以并没有很高。来，我们就来了解一下这首歌。四拍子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了，怎么看呢？如果零第一个小节000，这个阿拉伯数字底下有没有数字？没有，没有就表示这个是一拍、2拍、3拍。这个二 re 跟 mi 呢 ，re 跟 mi 脚底下都一条线，对，有线的就是半拍哦。所以 re 半拍 mi 也半拍，没错，两个半拍加起来是不是一拍？是，所以这个小节我们数一下，1、2、3、4真的4拍，所以这个符号呢，4/4的这个拍，这个拍号，我们要怎么念？我们要从上面念下来，4拍子，上面这个4表示一个小节有1、2、3、4拍，下面这个4表示4分音符要当做一拍，4分音符。同学问我老师4分音符是星座什么况？我不知道，来郑重给大家介绍，请往右边看，这个黑色的豆豆就叫做4分音符。
四分，它这里写的四分音符等于72是什么意思？就是告诉我们这首歌要唱多快，结婚经要唱72拍。老师，我的脉搏1分钟好像72、73、74，差不多都这样，没错。所以是不是跟你的脉拍很近？对，所以你要唱多紧？1、2、3、4，从你的脉搏那么快就对了。好，来，我们进入主歌，停停停，前面3拍要休息，第4拍前面 re 半拍，后面 mi 半拍，re mi do re mi do re mi so so la do。老师，你那个拉上面那个雨也过的那个拉上面的那个小收没有唱，这个我知道啊。这个小收呢，对你眼睛很好哎，有发现它比较小。这个小收呢，我们都叫它滑音。滑音呢，滑音是来修饰这个拉的，它修饰它后面的这个拉。那当我们在唱歌谱的时候呢，这个小收不用唱，可是唱歌词的时候要带进来，要把这个收带进来啊。等一下老师会给大家交代，来再唱一次歌谱：re mi do re mi do re mi so so la do。好，我们来唱歌词来。这些年，一个人，风也过，雨也过，哎，so 要带进来，so 啦哆，雨也过，雨也过，从头。这些年，一个人，风也过，雨也过，雨也过，也要把滑音带进来。好，继续下一句，啦哆瑞。瑞哆啦啦哆瑞咪瑞哆瑞瑞，再一次啦哆瑞瑞哆啦啦哆瑞咪瑞哆瑞瑞，有啦过有过有过啦哆有过累有过错，还记得把瑞带进来，小瑞有没有？还记得坚持什么？什么的神有2个音，哆瑞瑞，什么什么，他都有过累，有过错，还记得坚持什么？继续，咪瑞哆哆，瑞咪哆，瑞咪嗦嗦啦哆。再一次来，咪瑞哆哆，瑞咪哆，瑞咪嗦嗦啦哆。真爱过才会懂，会寂寞，会。为什么老是停在这里？我在听大家这个回首的回，你怎么唱？挥手，挥手，真爱过才会懂，会寂寞，挥手，挥手，挥手。好，接下句来，啦哆瑞瑞哆啦啦，嗦啦哆哆2、3，啦哆瑞瑞哆啦啦，嗦啦哆哆2、3，总有梦，总有你，总有你在心中，嗦啦哆哆。所以这个心中的心有2个音，嗦啦，然后后面还有哆，在心中。在心中。好，来会寂寞，re mi so 会寂寞，会寂寞，挥手，总有梦，总有你在心中。好，这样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把主歌连起来。这些年，一个人，风也过，雨也过。有过累，有过错，还记得坚持什么？真爱过才会懂，会寂寞，挥手，总有梦，总有你在心中。
进入副歌。副歌通常是一首歌比较高亢的地方啊，所以我们要注意一下。来，副歌，好，来，我们来看副歌。咪嗦嗦嗦嗦啦嗦嗦啦西哆啦啦嗦咪咪咪嗦嗦嗦嗦啦嗦嗦啦西哆啦啦嗦咪咪。朋友，滑音记得带进来。朋友一生一起走，起有2个音。朋友一生一起走，再一次。朋友一生一起走，那些日子不再有，那些日子不再有。咪瑞哆哆哆啦嗦嗦，咪瑞哆哆啦啦瑞瑞，咪瑞哆哆哆啦嗦嗦，咪瑞哆哆啦啦瑞瑞。哎，这一句呢，有一段有一个地方要注意的，就是这个一杯啊，一杯它是一个切分音，哪一个切？切8段的那个切，分呢1分钟、2分钟的分，切分音啊，切分音，这是一个2头短、中间长的切分音。怎么说呢？你看这一拍有3个音，第一个拉，第二个拉，第三个瑞。第一个拉脚底下2条链，2条线，第三个瑞2条线。中间这个呢，哎呀，只有1条线哦啊，所以我说它是2头短，线越多越短嘛，2头短，中间长，这是个切分音。切分音一杯要怎么唱？啦啦瑞瑞，啦啦瑞，啦啦瑞。有没有发现前面2个啦啦很快，但是中间这个啦要拖长一点哦，才唱后面这个瑞，对不对？啦啦瑞，啦啦瑞。好，我们一杯酒怎么唱？一杯 A 酒，一杯 A 酒，哎，一杯 A 酒，哎，后面这个瑞呢要唱这个杯子一杯能杯这个杯子的韵母，杯杯一杯一酒，一杯一酒。好，来一句话，咪瑞哆哆哆啦嗦嗦，来一句话，一辈子一生情，一杯酒。再一次来，一杯酒，一杯酒。哎，这个切分你一定要把它练熟，要唱的位置要对啊。一句话，咪瑞哆哆，来一句话，一辈子一生情，一杯酒。继续，咪嗦嗦嗦嗦啦嗦嗦啦西哆啦啦啦嗦咪咪。好，朋友来。歌谱来，咪嗦嗦嗦嗦啦嗦嗦啦西哆啦啦啦嗦咪咪。哎，我们试着唱歌词看看。朋友也不曾孤单过，一生朋友你会懂。再一次，朋友不曾孤单过，一生朋友你会懂。再下去，咪瑞哆哆哆啦嗦嗦，咪瑞哆哆啦啦哆哆。再一次来，咪瑞哆哆哆啦嗦嗦，咪瑞哆哆啦啦哆哆。哎，这一段呢，哈，我们现在唱的这一段有一个特点，就是在最后一个还有我，后面呢，你看这首歌是什么？哎，我们刚刚说介绍过拍号，它是4/4拍子，有没有？可是这一个小节呢，哈，还有我后面的这个小节改成2/4拍子哦。我刚刚前面有强调过这个2/4，数学念它2/4，可是我们在音乐上要从上面念下来4/4拍子，有没有啊？我刚刚强调过，那这首歌呢要念2/4，这一个小节要唱2/4拍子哦，对，所以如果你念4/2拍子，那是不是就跟我的说法不一样呢？上面这个2表示什么？一个小节有2拍，1拍0一拍，所以这个小节有2拍，所以你念2/4拍子，我就知道一个小节有2拍。如果你从底下念4/2拍子，那要怎么？一个小节有4拍，2分音符当做1拍，那就错啦。这个小节哪有4拍？只有2拍。
所以拍号的念法是固定的，请务必从楼上念下来哦。来，我们这里还有上来咪瑞哆哆，歌词来，还有上，还有痛，还要走，还有我，还有我。这里有的后面呢，有除了他自己的拉哆之外，他又延长半拍，拉拉哆哆，哎，这个是前半拍，拉哆是后半拍，再延长一个半拍，所以这个我呢就是后半拍。来有我，所以你这里有哦，这里要唱有的韵母是什么？有，哎，它的韵母是哦啊，还有我，还有我啊，这样就对了。好，来，还有来，从这里最后一段来，还有伤，还有痛，咪瑞哆哆，还有伤，还有痛，还要走，还有我停。好，这个歌呢，唱到这边呢，第一遍就唱完了。接下来呢，间奏八小节啊，岳云老师，你写004是什么？对不起，我写错了。这个把2个4加起来等于8，这里要间奏8小节。来，我改一下。来，这个改好了，我们又回到歌谱上。这个我们刚刚唱到，还要走，还有我后面呢要延长2拍。接下来间奏8小节之后呢，哈，1、2、3又反复这些要反复到哪里呢？我们看反复记号的另一头在哪里啊？最前面。这些年，一个人又继续唱到一生朋友你会懂，还有伤，还有痛，还要走，还有我啊。这个第2遍的还有我呢，哈啊，唱到这边呢，哈，哎，这个还有我啊，然后呢，这个这里还有2拍，对不对？2拍唱完了之后，请唱这里啊，这又一拍停，朋友，哎，朋友呢，然后要这个接的这个斜拗的符号，斜拗的这个符号有一个特点，就是我们在歌谱的后方呢，的后面快结束的地方，看到这个符号的时候呢，回头往前面去找另一个符号，我找到了没？找到了，然后呢，找到之后怎么样？继续唱，朋友一生一起走，那些日子不再有。又继续唱，还有疼，还有痛，还要走，还有我哎，这里有突扩的，要到乌龟，乌龟在哪里？往下面找。乌龟这个符号的特性是往后面找。我们刚刚说谁牛的特性往哪里找？往前面找啊。乌龟往后面找，在这里啊。来，还要走，还有我2、3。一句话，一辈子，一生情。2、3。一杯酒2、3停，好，这样这首歌才有唱完。来，我们再来看一下最后一遍谁扭的时候呢？哈，谁扭的时候唱到这里，咪瑞哆哆哆啦嗦嗦，还有伤，还有痛，还要走，还有吐口大。我一句话，一辈子，一生情。2、3，一杯酒停。啊，这样这首歌呢2遍半才有唱完。我们刚刚已经逐字逐句的给大家介绍啊这一首歌啊，第1遍唱完了，我们现在就来唱第2遍，然后接后面的半遍。哎，第2遍从哪里？这些，然后要反复从头。哎，那其实就是这里嘛，没错。那我们就从这里唱。好，来1、2、3。这些年，一个人，风也过，雨也过，有过泪，
有过错，还记得坚持什么？真爱过才会懂，会寂寞，会回首，总有梦，总有你在心中。好，接下来副歌哦。我把谱拉好来，朋友一生一起走，那些日子不再有。一句话，一辈子，一生情，一杯酒。朋友不曾孤单过，一生朋友你会懂。还有伤，还有痛，还要走。还有我。听朋友一生一起走，那些日子不再有。一句话，一辈子，一生情，一杯酒。朋友不曾孤单过，一生朋友你会懂。还有伤，还有痛，还要走。还有我二三，一句话，一辈子，一生情。二三，一杯酒。停。哦，这样呢，这首呢，励志的这个好朋友们聚会的时候最适合演唱的《朋友》哦，原唱是周华健。今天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很感谢大家对岳云爱唱歌频道的支持啊，这个让我们有机会呢这个不定期的给大家介绍好听的歌曲教唱好听的歌曲，也演唱好听的歌曲让大家来听让我们一句一句学，一首一首会。我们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下次再见，拜拜，撒由那拉。